娃娃魏如萱暌违两年半推出全新专辑《末路狂花》，好久没举办发片记者会，没想到前一天魏如萱竟然还上网做功课，就是为了这件事。我真的最害怕的就是摆 pose 这个部分，对啊，然后我就还上网查了一下，我就打一些艺人的名字，然后打记者会，然后按新闻，然后就看他们怎么摆这样。有参考谁的？A 啦的，因为他你们自己去看，他就有一个这样。所以我刚刚第一个就是这样，摄影大哥，因为他们就是需要一些素材，所以我就想要讨好他们。所以刚那样还可以吗，大哥？哦，太棒了，他有进步。对，因为他上我知道我认得他，因为他上次一直跟我说，我说我不会，我不会啊，我回家有练习哦。不止摆 pose 有备而来，这次专辑的封面照更是充满娃娃的个人私心。现在好像是很流行厌世眼，对不对？是啊。好，其实我就是想要当 GD 的女朋友。GD 的女友啊，她就是厌世眼最大的代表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哦，这样我就可以靠近 GD 一点点。所以为了她就做什么都可以。可是其实我喜欢的是 top， 很花心。当众告白之外，魏如萱甚至许愿想请 GD 和 top 当明年3月11号高雄巨蛋演唱会的嘉宾。尽管是不可能的任务，但首次到高雄开唱，必备的台语歌一定不会少。我就选二姐的歌来唱好了。我跟你讲，我很会唱。啊，步步丁丁的改人生，零零乱乱都变人情。舞台上灿烂笑容，舞台后寂寞心情。我是不是唱错了？很好听，拍手。祭出台语天后江蕙的歌曲，全新的表演内容，加上魏如萱独特的音乐风格，祭出的火花，已经让粉丝迫不及待演唱会快点到来了。完全乐综合报道。